个朋友，他昨天晚上被人给亲亲了。亲亲？小姐小姐，你说的那个朋友是你自己吧？窗前镜花水月倒影星辰。我没有在看书，我在看你啊。指尖不禁落入凡尘，窗外唱着旧时古唐，唏嘘着三更，走过城西之外，长街繁华，喜鹊之遥。好不容易养大的竹马，居然被别人给抢走。就收到了请帖。走过城西之外，长街繁华。郡主，你放心，我是不会去找王爷认亲的。往事一幕幕都是他。你自己想想。